小朋友们好，我是小铃铛。好嘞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迷你世界，解放了这张地图，是张趣味详细地图，叫做炸药桶大战。感谢小伙伴的收看，小伙伴看我们的视频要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订阅、推荐哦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来吧，还是老问题，密码多少？9080。9080。好。哎，进来了吗？哎，进来了。进来了。发给大家了。等待房主开启游戏。稍微等一下他们吧。好的。哎，有人进来了。幺五四三加加。好眼熟的 ID 呀、啊。四通海棠。好家伙，他们是这个点蹲着我们吗？是。哎，后面这三个是生面孔。可爱的。这个什么惠尾奇也是。嗯。就前面两个是老油条。老油条一般都是很。眼尖手快的，开始。OK， 我们蓝队才三个人吗？哟，都在我红队呢，哥哥。哎，我动起来了，我还以为我刚刚动不了。看一下有什么武器，狙击枪。等一下，等他们过来。我的天哪，这是什么？他们过来了吗？火箭筒。总有队友想谋害这里。哎，炸药桶就被你们丢完了，好家伙！妈呀，好吓人啊！就铺天盖地的，爽不爽？漂亮！我们蓝队14分了，你笑啥笑？啊，你们蓝队14分了？哦，我哎呦哎呦哎呦，什么情况？总有刁民想害朕。等一下，已经没有了。哦，有喷射背包啊。嗯，有很多道具的，不光是炸药桶，还有火箭筒。哎，小伙子。幺五四三加加同学，我要飞到天上去，举下去放药。四通海棠，看着你们，我被炸死了。要飞在天上，我要飞到天上去，举下去放药。小洛同学，四通海棠同学，哇，他们怎么？好家伙！他刚好放了一大堆的那个炸药桶，我一发火箭炮下去。他们那个是用那个叫什么什么方块来着？用那个什么复制器？对对。快赶紧放，赶紧放，我来引爆。别伟躲起来，我就炸不到你，小伙子。火鸡。什么秀枪，小洛。我的天！放过我，兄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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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呼呼呼呼！我没活过5秒钟。有没有见过从天而降的一种导弹？我压根就没活过5秒钟。炸！哈哈哈哈！那个把自己给炸死了。哟，谁瞄的这么准啊？准头可以的。我杀红眼了，再放啊！你们再放，再复制那个。在啊，在那个地方啊！你们看到那个墙边上吗？你飞起来就能看得到。呜，这里一堆。我杀红眼了。呜，好爽！呜，好爽！我已经杀红眼了。好。嘿嘿嘿嘿！谁能给我弄下来？洛小苏同学，哥哥，司徒海棠，为什么？
么有些人有狙击枪啊？哦，在这儿。每个人都有狙击枪的。好家伙，雨林小心疼。我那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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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到了。炸！我这举的技术还是可以的。哥哥，你在哪儿呢？你搁哪儿呢？你猜？我的火箭被爆，被带久了。你自个儿摔死的。嘣！我在天上，看着你们。你们在复制啊？好玩。他们主要连活都活不过三秒，怎么复制？好玩。真的是，咱们飞到天上变成了轰炸机了。是呀，人形轰炸机。红队还没追上来，我的天，你们蓝队也太生猛了吧！雨林小心疼，这个谁啊？躲在那里一直不动。嘣！不是吧，不是吧，蓝队也这么生猛的吗？哎，还没炸死他，又是落小苏同学，谁在用狙击枪？哥哥，哥哥，哎、你看我上，我上下飞，我上下飞。哦、这洛小苏好惨，被我打死好几次了。雨林小心疼。好烦，他们不复制那个了，他们没有机会复制就死了。你看那个地方是谁留在那儿的？有42分了，我们那边躲了两个。哦，那是我们队的。你们是蓝队的呀。我怎么把自己队的炸死了？这操作也可以的吗？我在上面打狙击枪打得好开心啊。不好玩，全都往上面飞了。不好玩，不放那个，不放炸药桶了。嘿，走。没意思。走你。这个复制方块是怎么复制来的？你要先放一个复制方块，然后把炸药头放在那，然后再放一个复制方块，应该是这样子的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。好，我试试看。不要来，不要来打扰我。是这样子的吗？你要放在复制方块上面，应该是。哇，哥哥是你吗？是你放出来的吗？没有。好大一堆炸弹啊，在你们家那边。什么情况？就在你脚下。 是你自己放出来的？我没放呀。那怎么会有一堆炸弹在你自己脚下？我不知道，我在那放炸弹，放着放着我人没了。可怜的哥哥，可怜的哥哥。我去放一下炸弹看看。好家伙，他们复制了一堆的那个钻石块。我把自己摔死了。哥，你看得到我吗？速度海棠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就不要打我，哥哥，不要打我。我在做一件大事。完了！我的火箭没风暴要没耐久了。不要打我，我在做一件大事。啊！啊！我在做一件大事。我自己把自己给炸死了。为什么我的复制方块不对劲儿了？我把自己埋炸弹里了。真刺激，我把自己埋炸弹里了。好了，咱们结束这一集了，结束这一集了。好嘞，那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小伙伴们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